们这个公司啊，过去一直有比较大的投资计划。那么我们这一段的投资有60多亿的投资。那么在疫情期间呢，我们始终在积极推进的投资。我们受到的疫情的影响，都努力的把它削弱到最低啊，受的影响很小。那么预计在我们的年底，我们的60多亿的项目啊，都要全部投产。由于我们始终保持一个安全稳定的运行啊，随着市场的变化，我们的这个效益呢也会逐步的恢复啊，现在已经恢复到可以盈利的水平了啊，未来呢可以体会到我们还是有一定的盈利的。疫情初期呢，大家对未来的市场都持一种悲观的态度。从我们目前来看，并没有看到市场的一种悲观情绪所带来的一个结果。我们倒是觉得整个的市场目前没有什么变化，我们的下游的供应、下游的需求也非常非常旺盛。这个呢我觉得是大家之前没有预料到的。另外呢，这个在疫情之后，我们呢公司内部也在稳定和开拓一些新的原材料的渠道，开拓一些国内外的市场。我们希望通过自身的努力，争取来把我们整个企业就受到疫情影响降到最低。目前来看，我认为在我们的行业里面，我对未来还是抱乐观的态度。